头戴鸭舌帽，戴着墨镜及口罩，他就是前星光人寿董事长吴东进。凌晨一点多现身新北地检署，马上被大批媒体团团包围。会不会觉得司法不公？踏进新北地检前，吴东进早有所准备，不仅备有四名保镖护驾，面对媒体询问不发一语，还伸手阻挡媒体拍摄。被控营运新版杰士堡时卷入弊端，遭检调约谈。十一号，新北地检署指挥调查局兵分十八路，针对星光人寿总公司、新版杰士堡与吴东进住处等地方进行搜索。吴东进上午十一点多被带进台北市调处问话，其余新售经理人等十六名被告陆续到案。三人中除了吴东进之外，不少星光人寿高阶主管，其中新售前总经理蔡雄记及不动产管理部副总卢其尧，讯后各以200万交保。星光人寿副总经理张良子、前副总林伟杰以及杰士堡负责人吕炳贤分别以100万元交保。前董座吴东进讯后裁定1亿元交保。